所以真正传统武术的练习啊，你要练到打，它是有阶段的，它是一个长时间的阶段性的训练的，不是没有，只是说现在这个时代没有办法这样去做了，没有办法这样做了所以有些东西它就跳过去，就没有练了所以形成很多东西都中断了嘛。其实是有，其实有的那这个东西没办法，比方你练拳击，拳击那几个动作嘛，请问拳击那几个动作练到能上台，大概需要多久？你不晓得，你不是学过吗？你有认识吗？你说 boxing 的动作？对 ，boxing 就这几个动作，从一开始新生进去打拳带打，然后练到他练熟，到能够上台，不是上台正式比赛能够上台在场里面，这个阶段大概需要多久？但是都要继续练习，没有停的有继续练习没有停的。对，连续练习没有停，大概需要多久？I mean like 我觉得打 sparring 的话，不需要I mean like 也不需要多久来，我觉得1-2个礼拜都需要感觉，好像对，这个威胁感。对。但是做的反应出来的话，也需要更久一点的时间。对。也好像这个 hook 一样，有很多种的 hook。对，就是说教练可以让你上去跟同伴打，你不会做出危险的动作、犯规的动作，你能够做出正确的动作，跟对方练习。到这个阶段需要多久？需要时间的也需要时间的多久？也需要时间，而且他们大概1个礼拜练三次吧，是吧？所以就算是拳击，他的招式动作简单，规则明确，你要从开始练到能够上场跟同伴过手练习不做出危险动作，符合规则规矩的练习，也要一段时间的，好吗？更不要说国术这样的东西了最少应该都要半年，而且1到5的下午训练。对，你说拳击嘛，是啊，对。你们看那个我说那个书巴西柔术的那个，他们是从小3岁5岁就开始了，然后是天天练，他们的动作也没多少他们到后来惯用的动作也就是脖子，然后十字固，然后就大概3到5个动作就很多了，天天练是不是？是说我们不能挑战他们旨意，是应该说像我们体院正规1到5就是晨训，早上就是可能你要练铁人或练，然后下午专长训，可是下午是比如说1点，然后练到5点6点，然后有时候还要晚上训。对，所以而且是1到5，有时候礼拜6要练半天。对所以其实光那个训练量就不是一般我们业余说，我可以用技巧，因为光体能这块就直接就变死。对，所以对职业真的不太对。所以后来他到写书的那个人，他是第2代嘛。从他开始，从第2代开始，他们移民到美国去以后，他们很多人，巴西很多人不晓得巴西人为什么那么容易可以移民到美国去。
当他们移民到美国去，甚至在巴西的时候就开始分裂了，因为有一些人他就要去把它变成什么，变成可以做有着那种经济活动式的那种比赛了，把它变成一种运动娱乐。可是那个人他说巴柔术不是运动，他就是战斗。后来什么？后来能够符合他这个要求跟照他这样练的人，慢慢越来越少。尤其到美国去以后，他们的那个凝聚力啊，慢慢就散掉了，那个方式就太多了，出来很多的方式了啊。他有一个馆就要养嘛，所以就出来很多的方式，很多女生啊或什么，只要练这样子，随随便便练就好了。所以每一个东西都是这样子的。我看那个书啊，你们自己有空也可以买来看。它的发展，因为它是新发展出来的武术嘛，它那个发展过程就是中国武术，甚至所有的武术一开始发展就是那个样子的，就是那个样子。从一开始的很凝聚、很严格、很专注然后到慢慢人越来越多的时候，慢慢就分了。慢慢有的人为这个练，有的人为那个练，有的人为不同的目的而练，所以练的东西跟要求就慢慢变了，就分出很多的派别，分出很多的练法，就这样子啊，都一样的，都一样。所以中国武术你看发展那么久了，它已经从那个阶段发展出来变成到现在这样子，所以变成多元多面貌、多目的、多功能，那是很自然的。所以跆拳跟空手道也发展到现在都要打型。对啊，跟我们现在都是套路。对。好，有问题吗？那个转身的时候呢，我们那个力量应该是从身体还是从那个手来主导？从身体。对。哎，还有问题吗？这是一个好问题你们在练习的当中要去体会，因为你那个旋转，你是转而没有拧的时候你是转身体而里面没有拧的力量的时候你控制不住我，因为你在转的时候，你如果是转的时候，我的重心并没变化，你不能影响到我的结构跟重心，所以你在转，我一样是可以转的。可是里面有拧的时候，当你贴到我，你的身体贴到我，你身体有拧的时候，我的结构会变，我的重心会跑掉，听不懂？这就是拧跟转的差别还有问题吗？擀面棍或什么也可以，就是说，比方讲这个地方，你就感觉压力进来，你就走，看你的身体，手这边。每一个地方去压，让它局部可以吸收这个力量，然后吸收了，你看这个力量吸收扩散到哪边去？我要它这个力量出来以后，我要它往这边转，它就往这边转；我要它这个进来以后扩散，我要往这边走，我往这边走就往这边走。所以力量进来的时候，它是一个圆，所以我往这边走，力量进来，我往这边走，是不是？每一个地方，身体每一个地方都可以去试这个压力，你的身体怎么处理这个压力，这个点的压力，所以就不会这样子让，你就不会这样子，一个东西过来你就不会这样子，你不会这样子做，你不会这样子做了，不会那么大片的做，听不懂？会练习局部的，所以去练习你的每一个部位的肌肉都可以做，收一点点都没关系，这边。你肌肉少，这边肌肉少，骨头多，没关系。你压进来，一点点，
就走了，一点点就走，一点点就走，啊，去在家里面也可以这样子练，啊。老师，你可以就给我们看，你刚刚说他碰到你的身体拧跟转的感觉吗？他如果像来刚刚那样子，你好，刚刚那样，你这个走不是刚刚是这样，你这个走上，你这个手压我这个手转，你转到我刚刚那样子，你转到我身后，他没有控制住我，没控制住我，这样没动，你会做拧吧？是我还没，是我不会，是我跟你角色对换。好，这样子哈，好，假如说我这样子过来，我要做的时候，我到这个地方嘛，我的身体做什么？我的身体做这个，这样没懂？我不是把它推走，是我的身体卷我，对，我的身体卷它，而不是这样子过来，我不是这样子过来，我不是这样子过来，我必须要什么？我必须在这边吃到它的这个以后，当我过来的时候，你看我贴到的地方我就做拧，我就做拧，这样不懂？我们贴到的就要做拧，做拧它的重心就跑掉，它的结构就跑掉。如果都是做转，你的手这样子贴，我这样是做转，我做转它也可以转啊，因为它没变化嘛，我没有影响到它嘛，是不是？那我这样子，我如果做拧，你看我这个做拧，它就跑掉了，这样不懂？啊，我确认一下，转的时候，你的重心有离开他的身体，所以好像 move away 一样。转的时候，我们是两个圆心。转的时候，它是一个圆心嘛，我是一个圆心嘛，所以转的时候是我的圆在转，没有影响到它的圆啊。拧不是，拧是我在这边要走的时候，你看我这个手，你看这接触，这就有拧嘛，我要走，这个拧就影响到它这个圆了，有没有？我这边在拧，我这个在拧，啪。OK，yes，这样没懂？可是我贴很近，不会怕危险吗？如果说就是要贴近啊，要拧别人，你要八卦近身打，就是要贴，越贴的紧，拧越有用，听不懂？啊，看像你们那个绞肉机那个小朋友。对，所以这个手在这边，这个手在这边，我这样是转嘛，这个转并没有影响到它，可是我如果说拧呢，就有了。你看我做拧，它这个手就跑掉；我做转没有，我做转它没有，它不会受影响啊。我做拧就有，它就被我这个拧带走了。对，晓得吗？我跟你接触的越多，这是一个点的接触嘛。我跟你接触的越多，我能够带你就越多，我的拧对你造成的影响就越大。听不懂？就是拧跟转的差别啊。还有问题吗？没有了，好，那去练习吧哈，下礼拜见。好，拜拜。